要吗？好啊。这个事儿，应该是个乌龙。你看这样好不好？我帮你在附近找一家酒店，你先住一晚。钱你出、啊？当然可以了。这附近的快捷酒店应该很多。我住不了便宜的。 那你选一个合适的，我出钱，你就尽快找房子就好。你这么做倒是显得挺妥当。像你这样的人，应该也不习惯合租吧？咱们就别把错误扩大了，到时候东西搬来搬去，多麻烦呀！你怎么知道我不喜欢、啊？那合租不都是因为缺钱才合租吗？你经济条件这么好，没有理由委屈自己。我这不是房子烧了吗？钱都用来装修了，还哪有钱？ 你不是还有一家餐吧吗？说实话，不怎么赚钱。我这个人作息特别不规律，经常加班，我就怕影响你休息。那就希望你以后加班回来动静小一点。我还有猫。猫又怎么了？ 猫爱掉毛，还爱乱叫，而且点点它是流浪猫，跟家猫不一样，我怕它抓伤你。你是不是不喜欢猫？确实不喜欢。你看，我就说我们不合适，不合适住一起。咱们都是异性，你就住在一起都不方便，啊，你肯定也不想回家以后还要。 做什么事儿，想什么事儿，不得东想西想，然后考虑再三吧。魏一凡、啊，嗯，你这态度有点意思。什么意思？你是不是还觉得我对你念念不忘，还会像以前那样纠缠你？我没有这个意思。啊，原来我在你心里面是这么长久。你误会了。 反正行李我已经搬了，也懒得折腾。三个月，等房子装好以后，我马上搬走。这不就才一个行李你也请这三个月里面，你不要跟我套任何近乎。行了，别找这么多借口了、啊。难不成是我想错了？放不下的人是你。 怎么可能啊！你想多了，我不敢打你的主意。我跟你说这么多，其实就是想跟你说明白。明白了，那你别多想。要不……我说了，明白要不这样吧，你今天晚上就先住在这儿，我们都考虑考虑，然后有什么事儿，等我明天下班之后再说。什么时候下班啊？ 不一定，尽量八点之前。好。那要不你今天晚上先跟我睡。你是说错了，还是把心里话说出来？我的意思是，我是说让你住睡主卧。晚安。 真的温一凡温吞又平凡，还是让你们看到我爆炸的样子？